哈，大家好，我是黄一川。昨天晚上的315晚会，不知道你们看了没有？咱们安装维修界的也有一个平台被点名约谈了。其实这完全在我的意料之中，因为做这个平台的师傅们，他们自己都说这个平台很坑。你想一下，抽成高达50-60%，这样一个抽成比例下，那么师傅去干活，他就必须得报高价，是吧？本身师傅去修一个马桶，他感觉这个马桶我想要拿200块钱，但是在这种平台的政策之下，他这个马桶他就必须得报到500块钱，到手才有200块钱。师傅不报高价就拿不到自己想要的工钱，然后报价就会高得很离谱。那么师傅想要拿到这200块钱，他就必须得报500块钱，没有办法，因为这是他的规则制定的。但报高价绝对不是出自师傅的内心，没有一个师傅都会昧着良心去干活的，他只是想要拿到他自己应当的那个报酬而已。但是现在网上的爆料呢，是说他的价格高，乱收费。其实价格高我感觉不是事，价格高只要你明码标价，客户选择了你，他是接受你这个价格的，他能收到高客单价是他的本事，本身就是赚了信息差的钱。有些人他的信息闭塞，不知道去找这一类的工人，所以他们一走出电梯，可能在电梯就能看到这个广告就打了电话，但是他们是在玩套路来收这个高价钱的。他会说修一样东西多少钱多少钱，实际上到了你家之后，他并不是这个价钱，他说的这个价钱可能是上门费，然后就会小病大修，以换替修，是吧？每一个小小的东西下来就要高达几百块钱。有些人说修一个水龙头要300块，通一个马桶要800块，再倒几瓶药水的话可以收到1300块。你这种套路为宗旨，你的路是很难走得长的。现在爆发不是说人家不知道，而是一点一点积累下来才会这样出现在大众的视野当中的。如果你的价格是明码标价的话，我会认为你是这个行业的新标杆，你提高了这个单价价格，对我们这些安装师傅都是有好处的，不用大家一直在卷这个价格战，是吧？你平台报500块钱，我300块钱我就可以修了，这样的话客户能省一点钱，我能多赚一点钱，这种的话它是良性的。但是最后都是客户会觉得自己有一种上当受骗的感觉才会讨厌你这个平台的。我自己是深有体会的。我跟你们说一个事，就是在10多年以前，我那时候还没有进入这个行业，那时候我还是一个二手房东。我有一栋房子是有一条裂缝漏水了，那么我就出去外面，人家停了一个面包车，上面打了防水补漏了，我就让他们过来补。刚开始我问了他们一下补一条缝要多少钱，他们跟我说大概1000块钱左右。我自己是默认这个价格的，是吧？1000块钱左右，我感觉还行，那么我就叫他们去补了。结果在补的时候，趁我打个电话不注意，那个胶水跟水泥不知道倒了多少斤，后面算了一下4000多块钱。你说你这种套路来赚钱，你能不能活得长久？现在这种师傅还有，但是现在已经很少了，这个名声已经很臭了。本来我去年也是打算进入这个行业的，但是这个名声真的是太臭了，所以我这个行业我就干脆就不插手了。本身我自己是很厌恶他们的，这个手段就是非常的坑人，我现在想起来都是一肚子火。我后台有一些粉丝他私信跟我说，他说我家通了一个马桶，被师傅收了1300块钱贵不贵？就倒了几瓶药水。其实我自己不太想说这一方面的这个话题，因为这样会动了很多个师傅的蛋糕，是吧？让他们讨厌我。但确实有些人是做得非常的狠的。我们可以把立场交换一下，如果你是客户，是吧？你遇到这种问题被人家收了这么多钱，那么你自己会不会觉得心痛？并没有谁对谁错，存在即合理。如果他是明码标价的话，我会把它当成神一样供着。希望你做大做强，做得越大越好，因为这样的话我们底下的人都好生存。就好像购物平台有低端的，有中端的，有高端的，哪怕他们的东西是一样的，但是3个平台他们的价格都是不一样的。有些可能他卖10块，到了这个平台他卖20，到这个平台他有可能卖100，东西是一模一样的。
这样的话赚的是一个信息差的钱，人家是心甘情愿掏这个钱的。但是你不是明码标价的，是在玩套路的，你的行为就让人不齿，所以就会很多人骂你这个平台，人家有一种被骗的感觉，所以才会走到现在这一步，会被人家点名。如果客户打个电话问你，我家马桶堵了啊，通一个马桶多少钱？你报价500，是吧？但是有些客人他找不到人来通啊，他就只有你这个信息啊，他就愿意出500找你来通。那这就是一个买卖，你不用管它成本多少，它是不用成本的，是吧？它净利润就500块钱，但是这个人家是心甘情愿的。我们一些普通基层的安装师傅呢，是吧？有一个高端品牌啊，我假如它是一个很高端的品牌啊，是吧？通一个马桶需要500块钱，但是我是私人的，我是游击队，是吧？那么我通一个300就可以了，这样我对我来说，我本身通一个马桶300块钱，我已经赚了很多了。我不在乎你能赚500，你能赚500是你的事，是不是这样一回事？